受邀上大陆电视台陪歌迷倒数跨年。浙江卫视更抢在各台之先，在昨天晚上就先举办了跨年演唱会，歌手蔡依林、林俊杰还有女子天团 S.H.E 先后登场，一首首招牌歌曲让粉丝们听得如痴如醉。 人气天后蔡依林率先出场，气势果然不凡。她还首度公开自己为大陆贺岁片唱的主题曲。一身红色紧身高叉芭比装辣翻全场，传出蔡依林10分钟表演狂吸350万人民币，相当于台币1620万。 制作单位透过3D